音乐543，马世芳制作主持。假如你是认真的乐迷，这里有很多厉害的歌，请你张开耳朵，准备收听音乐543。欢迎收听 FM 98.1 News 98音乐543节目，我是马世芳。刚才听到这首歌叫《Hele熊海狗女》啊，那个上海姑娘，来自新宝岛康乐队2011年的最新专辑。这张专辑是新宝岛康乐队的第八张专辑，所以专辑名称叫做《脚开开》，因为八这个字刚好两撇，一边一只脚。刚才这首歌是阿凤的作品，
然后今天在我们的录音室现场，我们邀请到辛巴老康乐队的陈升升哥还有阿凤一起，我们又要来聊聊这张新唱片。上次在录音室里面跟阿凤聊辛巴岛，就是上一张专辑出版的时候，哇，那已经是好几年前的事情了。辛巴岛的这个进度不算是太快啊，不过每一次都给我们蛮多的惊喜。我们就从这个歌聊起吧，阿凤大哥，这个歌好像是那个台商去对岸包二奶，然后后悔了回来，觉得还是故乡的这个比较好，是这个意思吗？乍听之下好像是在内地发生的事，其实不然因为最近我的说法是，那个导游终究还是爱上了那个上海来的那些游客们。哦，然后呢，那个游客呢，其中那个一位女子呢，深深的爱上了台湾，是这样的故事。所以那个 MV 看了之后，哎，会更加了解。哦，所以要配合那个 MV 来看，对对对，故事会更清楚。嗯，这歌在形式上很有趣，这有点冲浪摇滚的味道啊。是，对，是有那个味道，就是以前那个。什么 The Ventures 啊，那个曲风，那样子的 Shadows 啊，对对对对，那个年代的东西，对，我还蛮喜欢这样的那个是那个风味。这首歌，对啊，那吉他是你自己弹的？并不是，那个是我用 MIDI 弹的，用 MIDI 弹出来哦。对，然后后制呢，再加上，没有这首，因为没有太多的那个器材的加入，只是说。把原来的那个概念直接进录音室之后呢，稍微加了那个后面有一个4321的那个鼓手哦，加了真人的鼓下去打的，是这样是。在这张专辑，包括刚刚听到的这首歌，我们听到了鼓手回声乐队的鼓手又有木村佑、哦、对对对，在这张专辑里面打了好几首歌的鼓。对，这首是他打的。嗯嗯嗯，对，他是怎么跟辛巴岛康乐队？搅和在一块的，对，这个可能要请盛哥来做一次说明，因为所有妹妹的事情都是跟我有关。录好的时候，哎，我完全不知道那个东西原来是哦，加上那个春佑的鼓之后是变成这个样子哦，所以鼓是后面才加的，对对对，因为有一些后制的工作我不在哦，我在学校，我在南部啊、哦，对对对对，这个部分待会儿让阿凤多说一些，就是这几年在南部的学校都在干嘛？因为有一次访问盛哥。聊到辛巴岛，生哥忽然哀怨的说：“阿凤都在学校跟小朋友玩，都不理我，大概是这样的意思吧。”不过好，那就回头请教一下生哥吧。这个，对啊，我们其实蛮好奇的啊，辛巴岛康乐队的这张唱片的整个那个组装的过程，它是怎么回事？首先是这样子的，哎，阿凤这边呢，他会寄 demo 过来哦，那我就跟他说。你最好把那个调子跟那个曲式都决定好，是是，因为我们可能就会照这个上去 build up。嗯嗯嗯嗯嗯。所以其实，在录制这些加出来的东西的时候，其实用他的卡拉来进行的，哦、等于用他的 demo 来进行的。哦哦哦哦哦。啊，所以就把那 demo 放成电脑里面的两个轨道，是是。然后呢，再把它声音去除，嗯、然后再请、嗯、王继康来做总体的。一种和弦上面的整理是让它比较绝对一点，然后再叫所有的团员们、嗯、我这次呢就跟我的老团员说，实在是你们实在是可以休息一下了哦哦我们没有背弃你们，但是就是说如果每天都跟你们这些老男生激荡的话、嗯嗯、其实录音室的气氛也不会太活泼对不对啊、哦，所以我就开始去，我们本来想找五个女鼓手来打完全部的歌，一人打两首，嗯，差不多这样的意思。嗯，那后来因为时间的关系，然后再加上这个水平的关系，嗯，就找了，我们那个点点，嗯，啊，徐通儒，嗯，那个。才20出头岁，已经跟我们在一起工作很久了。是是。然后要找春佑，嗯，春佑是早先有了在公司，有帮忙我们很多，做他做文书跟电子的电脑的事情哦，帮了我们很多忙哦。那后来前面这几年呢，去谈那个恋爱吧，就不见了。最近又跑回来，又
见面，我说、哦、女生都这么实际这样子。那回来就是说看我们现在看的骨有没有很进步这样啊、嗯、那就是就令我蛮压抑的，嗯嗯嗯，带回来很多新观念。是是，那再来就是在北医大找到一个叫地瓜的小女生啊、哦、她是朱仲庆算是学生，在研究所里面、嗯嗯嗯、他也是修打击的，主修打击乐，对对对，是这三个都是正妹，嗯最少、就是、旭同如就是这个地瓜啊，不是，旭同如是点点，旭同如是点点，然后另外一个名字也旭同如叫杨杨朵丽、哦、杨朵丽是地瓜、嗯、OK 好，不是朵丽，不是朵瓦哦好了解，对，然后有三个正妹鼓手，三个正妹鼓手你就知道这个录音室的气氛连我们这个原任鼓手啊，林美文先生，哎、欸，没有他的事，他每天都还是跑到录音室来指导。是，然后原来的那个胖大腿基本阵容，这次还是有参与嘛、啊？对对对，这个合音都是在这里面。对，所以呢，我们不得不造成这种气氛，就是说，你一定就是新宝岛康乐队那个整个的氛围一定要活泼，录音录起来才是对味的。啊啊啊！再加上你看阿旺寄来的东西都是这种所谓的冲浪摇滚这种，海南耳呀，对不对？我怎么可以辜负这些音乐呢？是，所以整个录音的过程其实是很有趣的，嗯嗯嗯，相当令人神往哦。对对对对对。新宝岛康乐队第一张专辑是在1992年的时候发行的，到明年就20周年了。真的是光阴似箭哦，每次都被你吓到，因为你们都要故意来提醒我。可是，一看就知道了，就时间就这么过了。然后现在出到第八章了啊、哦，嗯，我想新宝岛康乐队这个组合，对每一个曾经参与其中的音乐人来说，都是一个蛮特别的企划。就是因为其实专辑跟专辑中间的间隔时间都蛮长的，然后在这中间各自都会做各自的事情。那新宝岛的第八章跟第七章中间，因为上一章我记得没错的话，应该是2007年12月卫生纸嘛，那个时候，我不晓得新宝岛这个组合在你们的整个工作的行程里面是怎么去看待它的，是有东西累积到一个阶段，自然就要把它做出来呢，还是会有一个大概的框架，然后想说慢慢把它填起来？这张的状况是怎么样？因为之前好像每一次的状况都不太一样。嗯，对啊，我的选购，我们好像没有。其实如果说量产是不改，因为原则上大家在每年的那个程度、进度里面呢，大概一到一个段落的时候，也就是说，不是年终就是要在年尾的时候就要把它发掉了。可是这、哦、最近这两年我比较皮，是因为我迟迟不交作业就一直每天跟学校在学校跟学生鬼混这样子，是是是是是，所以有拖了那么两年，超过两年的时间，嗯嗯，对，第七跟第八这一段期间，所以拖了那么长的时间这样，嗯嗯 嗯, 嗯，对，所以我们没有一定的时间要再出一定的量，是因为该是大概吧，应该是我们通照，因为我是第四章加入的，照理来讲是你在一年当中你就应该要出一张才对、所以还不至于说把，所以让歌迷等太久啊，或者是应该是这样子啦，不过当然事情并没有那么顺利啦，所以大家就会好奇了。那阿凤在这几年，你刚刚说在南部跟小朋友们一起玩，在做跟他们有关的事情，到底是什么样的事情？三年前有一个机会，就是说，因为我早以前有一个对故乡有一个非常很大的，那个不算是文化包袱，而是有一种对自己的一种使命，就是也就是因为为什么自己一直坚持要做自己母语这一块的那个动机啊。可是我在想，如果把这些，因为我一直我们很清楚现在那个母语教学在每个偏远地区的部落的那个成果不是非常的好，实施了这么多年，那个教改之后呢，还是没有很大的那个就是说程度的那个
这个表现。嗯，因为我是想，如果用歌唱来学，不是更快吗？因为在前三五年那个时间点呢、啊，前面的老师，我碰过一些比较，对地方比较有心的这些音乐老师呢，去学校也教了很多小朋友很多属于自己的那一块。嗯，但是那个学小朋友在自己的学自己的那个母语领域里面，我发现一个很困难的事，就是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是这样子的。他们学英文学得很好，然后学自己的母语怎么学都学不起来，就是我们那个发音的那个比较绕口。可能就是就针对我们排湾族来讲，排湾族的发音很多那个那呢呢的那个音，他们没有办法发，对，上颚音比较，对，比较用到上颚的那些，或者是打舌的了这样的那些音，他们比较，所以就没有兴趣缺缺以后，就舍去了很多这一块，反而就大家着重在，而且再来就是父母亲在这一块的教育，是因为赶快去学英文，未来要面对的环境都是英语化，那个是的确没有错，因为是国际化来讲，是虽然城乡差距很明显，但是乡下的小孩子在这一块也还蛮加油的。小学就已经四五年级就开始有上英文课。所以相对之下你要教母语非常非常难。所以在教音乐这一块，可能就是说我现在最坏的打算就是说每个小朋友的 MP3 里面有那么一两首属于自己的那个，我就觉得是我就觉得阿弥陀佛了，是这样子。是，所以阿凤现在其实是在牡丹乡的国中当，对，在牡丹国中，对，当高士国小，高士国小就是在音乐课当他们的老师。对，是有约聘的那个艺文老师，艺文，对，就有这样的一种艺文的，像学程还是学科还是什么。这个是一个真知教室，它是每年学校都会增编一个这样科目的，比方说雕刻艺术或者是音乐艺术。是，因为现在的那个教育里面呢，我们已经没有所谓以前的那个体育课啦，美劳课啦，或者是那个健康教育课啦，那个已经统筹在艺术与人文以及就是体育这一块呢都已经融入在那个里面了。所以而且特别有请外面的老师来上。是。所以现在的老师很轻松，他只要课任的，只要教自己科目的，是，然后班导师呢就带领自己班上的学生，这样就好了。是这样子。了解。所以其实对，然后有关于生小孩的就问他。有关于生小孩。小学生就会说：“阿旺老师，国中生，那小孩子是怎样生出来的？”那个都也不会问客任老师，也不问其任老师，就问约聘老师。哦，是这个意思。因为这个国中阶段，我相信大家都有碰过这样的经验。因为国中是所有生理啊、思想都在自认为我已经长大了的那个阶段。对，你们不要约束我，我可以胜任这件事。你们大人不要骗我。他为了为人师表做一个很好的榜样，他戒烟了，戒酒了。然后他听桃子说，他甚至连腋下的毛都都因为要常常要指挥，所以他说腋毛也把它常处理掉了。不恶心啊，我的天啊，是很热了，南部太热了，应该要把自己弄干净。不是应该有腋毛吗？真正的汉子没有腋毛。我看过没有腋毛的男子汉只有两个，一个就是你，一个就是 China Blue 的朱建辉。那个故事我好像听过。那个是不得已的。好，我们现在先听听这张专辑里面阿凤创作的一首，这就是用台湾族的母语写的一首歌《轻轻跳舞》啊。对，对，我想用透过歌唱来让孩子们对母语有兴趣，然后慢慢的，就像你说的，他们的 MP3 里有一两首他们愿意唱的歌，慢慢的不要让这个东西断掉，也许我们就可以一步一步再往下走。我们听听这首非常好听的歌《轻轻跳舞》。Yeah.
bus my long jane jin ma bu la欢迎回到 FM 98.1698音乐543节目，我是马世芳。这个节目在每个星期六下午三点还有深夜12点播出。今天在我们节目录音室现场的特别来宾是新宝岛康乐队的陈升和阿翁。刚才我们听了阿翁创作的那首叫做《轻轻跳舞》的歌，那是用台湾族的母语写的吟唱，然后歌词大意是说，来吧一起歌唱，我是原住民，有着最美丽的故事，在大家所认同的，有谁愿意过着辛苦的生活，有谁愿意过着分离的日子，好像往过去我们的习惯，我们那么美妙的歌，现在的时代我们追求的东西都不一样了，好久没有再看到那支舞，到底是谁该传授我们的下一代呢？我说就是这里的每一个人，大意是这样的一首歌，所以它其实是有微言大义在里面的。也没有这么伟大，只是因为很多的感触。这首呢，特别因为玩团这么多年，有了。我跟你说，我觉得他的困境就是他要说明自己的时候，其实那个事实就有那回事在里面啊、嗯。可是他又觉得有点不要偏袒自己，或者落到有太主观的事实上，他就会变成一种在模糊跟转弯，然后就没有办法靠到岸边的感觉。所以呢，我们两个就给他加油，就说是有这个是很伟大，真的不错，能录一张 CD， 能够让小朋友多听到一次，就多赢了一次，能多录一张 CD， 多录一首歌，多唱一句，就有了，就赢了。是，真的是这样。这就跟耕田一样嘛，你多耕一亩地，就有一亩地的收获。而且这个是通俗音乐，这个东西有趣的地方是，其实新宝岛康乐队一直走在一个优势上，就是说他没有那么粗浅，没有那么粗浅。哎，对，但是他有一个劣势，就是说他又没有办法像很典型的闽南语歌或者是方言歌曲，就是说就可以像那种茶郎酒肆里面传唱去。所以他一直处在一种尴尬角色上。这个换你赞美我一下。的确还蛮尴尬的。对啊，就是有一些我们不能讲模糊地带，就是对也不是不能像什么酒后的心声那么久，那也不能像那个胡德夫那么有学问，郭英男那么有学问。所以怎么一直处在一种辨识跟那个寻找路途的迷雾上面。这个是在20年前刚刚开始做第一张唱片的时候就有感觉的事情吗？那个时候就有这个感觉，那个时候就有一种感觉。可是那个时候的唱片卖数，不会遭到现在这种状态。是。那个时候新宝岛还可以卖到12万张哦。是。现在卖个1000张应该就偷笑了。1000张太客气了啦，好歹有个几千张。3-2千张啦。是真的是3-2千张。然后送给宣传的跟宣传用的大概有2000张吧。没有真的没有。然后朋友来要的大概有500张啦。对。我现在就是这样啦，做 CD 其实都是当名片发嘛，这个大家都知道啦。可是成本是一样的啊。是没错，尤其是你们做音乐的成本是不会因为卖量减少而降低的。对，所以这个真的是劳力密集。夜深人静的时候偷偷的流了2滴眼泪，觉得自己很伟大。然后心里在想说，
这成本是从哪里来的、啊？嗯，羊毛会出在猪身上吗？怎么会有钱做这些事情呢？哦，而且更离谱的是，通常现在的歌手出唱片呢，就是唱片反正不会卖钱，就卖 MV 版权嘛，然后办演唱会，啊，办演唱会卖票可以赚钱。嗯，但这次新宝岛康乐队的巡演好像也不收门票，全部免费入场。对，所以我们只好去要挟一些厂家啊。哦、但是我这个也是我们很尴尬的位置，因为我们又不像那个杰伦那么夯，但我们也不像胡德夫或郭应南那么有学问哦，所以我们又我们能要到的就是人家的那种那个年度的结语啊，那个零头这样子，哦哦哦哦、所以就是很要省着点用，像桃子。但是这次就我们就那个上山下演唱会啊，对对对，然后他就硬要我们在那个大白天的下午三点演出哦，我说、嗯、哦都在海边呢，嗯嗯，然后就三点就被跑西凉哎，西晒，然后他就说他六点一定要结束，我说哎六、嗯嗯、点不是正精彩黄昏的时候吗？哦、然后那个大家这嗯这正精彩嘛，对不对？他到最后被我逼急了，他只好说出啊、哦，因为我们没有。灯光的预算呢、啊，只能用太阳当自然灯。对对，就可怜了，是这个意思。是，好，所以我们敢做。所以新宝岛康乐队在六月四号那天已经办了这个首唱会啊，在台北西门河岸。那天我很想去，但我人不在台湾。那天有灯光，那天有灯光，因为在西门河岸现成的有灯啊，對對對这個、我相信。那接下来新宝岛康乐队有连续三场的上山下海演唱会。那刚才有个很重要的事情一直还没提到，就是在这张专辑。还有接下来的巡唱，这个新宝岛康乐队的这个黄金阵容重新合体，就是黄连玉、阿玉也回来了，也要参与这个演出。其实阿玉一直又回来不回来这个词儿，一直觉得，他老是在那边故作神秘状。哦，这个公司跟那个屋檐本来就是处在那里，那个录音室也是那一票人，只是录音室从老一代已经录到新一代，团员他也都认识。是是是，那。他想用什么东西，软的硬的，他都可以拿去用啊、哦。比如说，他就要去得金曲奖啊什么的什么的、啊、对对对对 ，OK 啊，都资源拿到配合他，所以他根本没有什么来去的问题。OK， 我就说你想玩你就来玩，就这么回事。嗯 嗯, 嗯, 嗯。所以这张你看这些名单不做这一次，对，这些其实本来就都互相往来的很多嘛，只是这次终于我们等到了。所以这次阿玉哥会再加入这个阿凤跟申哥的团队。那接下来的三场上山下海演唱会，7月16号在福隆海水浴场，7月23号在垦丁，地点还没决定，应该是开着货柜车在一个路边要唱的样子，是吧？嗯，我照看是一来是没有灯嘛，二来是应该那个货柜车，你知道那个吊车有时候会跌倒，就是因为吊车有没有那个他会伸出四只油压的脚，对对对，故意对那对啊，有一只脚如果陷在沙子里面，它就会翻车。所以有个故事告诉我们，因为我们有一台货柜车啊、嗯，要装做音响用的，那个货柜车也会，会伸出长长的脚哦。所以我说，那显然都会在水泥地上面。嗯，天哪、嗯，又没有灯光，然后下午三点钟。在水泥地上，我看演出大概就是我跟阿姨跟阿芳三个人，大概这样，当练团了。七月二十三号星期六在垦丁，地点还不知道会在哪一片水泥地上。说得好。七月三十号会到澎湖县政府广场啊，真的是上山下海，对对对对应该也是会水泥地。所以有兴趣的朋友，这三场演出，就是我觉得这个新宝岛康乐队也好，申哥也好，这么多年来啊，十几二十几年来，最让我们难忘的回忆，很多都是在一些本来以为不可能办演唱会的地方办了演唱会，创下的许多的记录、嗯、啊，真的是上山下海，水深火热的地方都去过了。嗯所以这是接下来我们非常期待的大活动。那至于这张专辑的整个录制过程，还有阿玉哥这次在这里面有几个蛮有趣的表现，还有几首歌我们听了觉得非常有意思，我们待会儿一路慢慢来聊。现在听到这首歌叫做轮背快车手。轮背是在云林，我没记错的话。对，在西螺麦寮旁边。嗯就是他们每次那个
那个石化爆炸的时候，是、那个、臭云就会飘到麦寮跟仑背。嗯嗯，就是个蛮困、蛮艰苦的，因为土地也不好，所以要养殖可能也不好。是，然后要抽地下水，又一地层一直下陷。嗯嗯。嗯所以都比较吃力啦，在那边生活。是是，所以写了这么一首歌。我其实这张专辑在我的这个闽南情绪上面呢、一直是以61号省道跟那个七清八清、跟浊水溪口这几个地方是着笔。嗯嗯，所以仑背、麦寮还有完工，嗯，还有浊水溪口，是我这次写的大概就是这些地方。是是是，那我只是一个比较轻松的态度说，这个乡下的土地不能再混了、哦、我要离开这个地方，我要去台北，嗯哼，去都市啦，是是是，就是这种心境，是是是，那个夜快车会带着我离开，嗯嗯嗯，就这大概是这个，所以我们好像有隐约感觉到吉霸版跟塞罕娜的故事是不是又要发生了？嗯，希望，但现在会比较以一种开玩笑的，是。的说法是去让人家感受，以前都是有点骂人啊、对对，好，关于这个土地的场景，待会要请生哥跟我们多分享一些。我们先听一下这首歌《仑背快车手》。虽然我有真多男朋友，只是加添阮心内的空虚。人讲海北不是我的家，我的家在哪里？浪漫的我要坐车去，车无来，我等开红。八算是黄昏的故乡。昨暝伫咧车站等到天光的人就是我啦，因为我有酒醉，日头嘛有咧看。阿秋，日头赤炎，虽然顾性命，虽然我爱的是你，但是。伊爱的是我，心爱的彼个人，也车要开去，我就是仑背快车手。啊，伊爱的人是仑背的快车。欢迎回到 FM 九八点一 News 九八音乐五四三节目，我是马世芳。今天在现场邀请到的特别来宾是阿凤和陈生，我们在聊新宝岛康乐队的第八张专辑《脚开开》。在这张专辑里面，最早被大家听到的歌曲是现在我们背景听到的这首原作改编成台语歌，这是左小诅咒的前歌啊。左小诅咒连续两年来担任这个生哥的跨年演唱会的嘉宾，然后这个组合让我们两岸的许多乐迷都觉得十分意外，但是又觉得好像气味也蛮合的，两边变成了很要好的朋友。前歌这首歌当初我们第一次听到大概都是在前年年底的跨年演唱会上，他还自己带了那个动画来放，然后大家看到歌词都觉得特别有趣。然后去年陈升的个人专辑里面有一首歌叫拿起来放下，其实也有一段就是取样了这首歌的这个一部分的元素，等于是向左小致意吧。升哥要不要聊一聊这个歌的这个两岸交流的整个历程呢、但
他当时在跨年演唱会的时候，我陪着他一起唱的时候，我就直接的情绪就是说，这个歌一定要翻成台语，一定要出耶。是。然后到目前有一个无法沟通的事实，就是说他坚持一定要用左小诅咒这个笔名作为那个歌上面的词曲。可是我就一直跟他讲说，你应该用本名叫吴红金，对，吴红金，吴红金，用这个名字打入台湾的台语歌市场。吴红金一念起来，忽然有一种台味冒出来了。对啊，红金啊。哇、哦，这名字忽然很开，对啊，好像那个有没有那个廖天丁？廖天丁跟昂贵东用瞬间的卡金的变质，能等我招兵当电梯人，就是这有意思。因为左小祖咒是在那个文革时代出生的啊、哦，所以那时候给小朋友取名字都充满了革命色彩嘛，充满了土炮味。对，但他不愿意，他不答应。啊，他不答应，他不愿意用这个名字。是，他还不好意思跟我说，他偷偷的跑去跟陶子他们说。哦，这样子哦。然后我觉得特别有趣的是，我们现在背景听到的是这个左小祖咒的原唱啊、哦。我们听一小段，要是没有听过的朋友，听听左小的前歌是这样的、哦。我的存在让你感到压力，我知道我的行为让你感到自卑，我知道我的言语让你感到渺小，可是我的钱啊，为何不让你感到恶心？其实跟左小祖咒合作的音乐人的背景很重要的也是一位台湾人，就是方无形啊，他是左小祖咒制作团队里面蛮重要的一员。所以我真的觉得很有趣啦，就是在对岸，在这么非主流的领域跟最主流的领域，其实好像台湾人都扮演了一定程度的这个推手的角色啊。然后左小原来这个前歌的背后有一个蛮重要的乐句，就是那个类似萨克斯风的段子啊，那个段子后来到了辛巴老康乐队版本里面，整个用了一个有点像西索咪大乐队的那种感觉。哦，你说阿玉的喇叭是西索咪，是我就觉得忽然有一种非常非常难以取代的 feel，就是有点想笑又不知道怎么笑出来了。我一听他吹的时候，而且他那个准头有时候。他的音是从来没有准过，跟左小祖咒的那个学那个唱功是一样的。你说他音不准，他又蛮逗的。你听这个是原来的版本。其实本来的版本也还不错，也还蛮到位的、哦、本来版本是就大都是一级的，左小用的那个名字，他的乐手都超厉害，都是全中国一级的。没错没错，一中选一的。没错，一中选一。对对对，那我们用的乐手就你说的西索米没上到班的那个。可是我觉得这台湾版忽然变得很不一样，不信的话你们听听看台湾版的前歌，不是只有把它变成客家话跟台湾话而已。我真的觉得这个哀怨了大概100倍的感觉，百转千回啊，调子没有变啊、哦，调子都没有变，速度没有变、哦，是歌的位置都没有变、哦，是，连那个词义我们都尽量的用国语就是普通话，把直接硬翻过来，真的。比如说我想一句想得很痛苦的就是，他说，可是我的钱啊，为什么没有叫你，让你觉得恶心，台语要怎么说呢？怎么说？刚才我想来想去，终于想到一个字，叫做冰豆。哦，冰豆，哎，翻肚皮，不是冰豆哦，哦，冰豆就是反胃嘛，就是、翻肚，肚子都凸出来了，哦，反胃，哎，是这个意思。想到这个，我们听听看辛巴老康乐队版本的前歌。
莫加钱，我朋友只为是太朋友是太钱，加钱我朋友以为是太钱是太朋友，嗯，就是我朋友对是你朋友是几钱，就是我朋友对是几钱是你朋友，莫加钱，我朋友只为是太朋友是太钱。加钱我朋友以为是太钱是太朋友，嗯，就是我朋友对失去朋友失去钱，就是我朋友对失去钱失去朋友。爱就你爱的存在不易感到压力，爱就你爱的甜蜜不易自多自利，我知影我的言语让你感觉渺小，可是我的情为什么不让你感觉冰冻，是太朋友是太钱，加钱我朋友以为是太钱是太朋友，我就是我朋友对失去朋友失去钱，就是我朋友对失去钱失去朋友，莫加钱我朋友只为是太朋友是太钱，加钱我朋友以为是太钱是太朋友，就是我朋友对失去朋友失去钱，就是我朋友对失去钱失去朋友。欢迎回到 FM 九八点一六九八音乐五四三节目，我是马世芳。今天在我们的录音室现场的特别来宾是新朋乐队阿凤和陈升。今天难得新朋乐队终于又等到了他们的第八张专辑出版啊，所以今天就也邀请阿凤带着他的木吉他，然后要到我们的现场跟升哥一起来一小段的这个空中现场实况空中现场实况录音，都吃螺丝了，你看我。所以今天其实这段是最让我兴奋的时刻，然后我也不知道他们要唱什么歌，我新宝岛康乐队能够在音乐五四三现场这个来一小段 live， 我是觉得非常非常荣幸的一件事情。好，那现在就把现场交给他们两位，那先说说这个这一段我们打算要做什么好了。因为我对那个原著台湾话哈，嗯，不太通啊，嗯，所以我都断章取义，嗯，比如说这个歌我就把它叫做嘎抓油，嘎抓油，嘎抓油。那这个要请阿凤帮我们要先把那个说一下原来的词叫做嘎抓油，嘎抓油，嘎抓油，起来吧，起来吧。所以它的词义大概的意思是起来吧，因为这首歌写给一个叫做学明的小朋友，哦，那去年不小心被人家撞昏之后到现在还没醒来，哎呀，然后这个不是一般家庭能够接受的事，不是一般人能够接受的这样的事，嗯，是是是是。然后再加上那么穷苦的这样的家庭，然后碰到这么大的事情，嗯嗯嗯，所以
再次呼吁的，就是开车的朋友，你拿出你的良心，千万不要酒后驾车，或者是疲劳驾驶，或者要不然就是造成很多家庭这样的一个，这是很不好的事情。对，因为学民很喜欢新宝岛的歌啦。哦，对。所以那个小小年纪会喜欢新宝岛的歌，我们倒还蛮下课的。他是国中还是小学？对，他现在是国中一年级的一个小朋友。是是，所以在新宝岛这张专辑里面，《走吧走吧》这首歌就是写给学民小朋友。妈妈就找到阿旺啦，就说学民很喜欢那个你们的歌，哦，那可不可以用音乐让他听？是是是，去唱，然后看他会不会比较有反应这样子。对对对，因为他们。其实用了很多的宗教也好，或者是，当然是依靠医疗是比较稳当的，因为想说用什么样的方法能够唤醒他醒来，所以他妈妈听了我们一段时间的歌，然后还蛮喜欢我里面的一些原住民的歌曲，想说就透过了第三者来告诉我说，能不能帮他儿子弄一个什么样的东西，或者是几句话，或者是什么样的，可是那个。在那个当下我的第一个想法就是诶就有几个 melody 跑出来，也是想说，也不是那个，后来是我们吉他手阿言啊，他里面有收录了一些自己做的一些吉他的演奏，是是是，然后就拿来填上这些词这样子，然后再加上现在的制作过之后就变成这样的。现在听到了这个曲子，是是是，所以这个阿言黄振荣他也有功劳，对，阿言的，对，好，我们在这边也希望集气啊，在我们的听众朋友听了这个歌，同时也一起帮学民小朋友集气，希望他听了歌之后赶快醒过来。对对对，我们把现场交给新宝岛康乐队陈生跟阿凤两位老师，要为我们演唱这首《嘎抓油》，走吧走吧。Gatsalo, Gatsalo, Tishun, Tialavan Saran, Gatsalo, Gatsalo.巴扎阿兰那拉，格里姆格里姆的舍那古呀，加比里达祖玛，妈妈乌达苏西格古达南巴拉哟拉哟，妈妈乌贝达吉拉那苏加。早安，一行的字啦啦啦啦啦，顺大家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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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的视觉。有一有未完的关卡，我们来破。美好的计划，对你说，你怎么能让我等太久？哎呀，哎呀，哦，哎呀，哎呀，
听听。刚才听到这首歌叫走吧走吧，这是写给学民小朋友的歌，歌词大意后半段有国语，前半段的是用台湾话的母语写的，是说起来起来，最帅的你赶快起来，我们最器重的孩子你不能落后于别人，赶快展现出平常的你，你的人生道路正要开始，祈求上帝赐给你好的运气。非常非常动人的一首歌，是来自新宝岛康乐队，刚才在那个学霸录音室的空中现场。今天难得这个阿峰带了吉他来，然后大家才刚开嗓而已啊，所以我们这个空中演唱会还可以继续往下走吧，应该可以齁，大家开始这个口袋里有很多歌，开始要不知道接下来要掏哪一首出来了。好，接下来其实在乐器的这种这样的空间，然后单一乐器的歌，还真的应该是算笙歌那国语那个部分的那个曲风会比较多一点。哦哦，因为寻宝岛很多的曲风都还蛮逗趣的，可能有乒乒乓乓的，对对，那个，嗯，就是，所以我自己还蛮喜欢一首那个《不再让你孤单》这首歌。所以哦，是我们不是刻意要打什么最近上市的什么电影或什么的，的确因为。好歌不寂寞，说真的，嗯，对，是不是可以请笙歌唱这一首歌？今天是阿凤点歌喽，这个因为现在变成是我在点歌这样。哦，我是怕桃子会一棒槌把你打扁。为什么不在新宝岛唱？然后唱一个十几年清朝时代的老歌。OK 了，我们时间够了，待会儿我还有很多歌可以唱了。没问题，有阿凤这句话，我们就。什么都来吧，没有关系，没有问题啦，清朝宋朝的歌都可以唱了。好，我们把现场交给阿凤跟笙歌，听听这首歌吧，这个现场版。让我轻轻地吻着你的脸，擦干你伤心的眼泪，让你知道在孤单的时候还有一个我陪着你。我要轻轻地对着你歌唱，像是吹在草原上一只想静静听你呼吸，轻轻拥抱你到天明，路遥远，我们一起走。我要飞翔在你每一个彩色的梦中，对你说 I stay low。疯狂你的单纯，我不再让你孤单，一起冲到地老天荒，哎耶，路遥远，不再让你孤单。
开嗓开嗓。刚才听到的是陈升和阿凤在那个酒吧录音室里面演唱的现场版的《不再让你孤单》。等一下，等一下，如果要不是啦，这个那我要点他的歌。天哪，我有熊熊哈！今天的节目越来越精彩了。我就要点金宝的歌。那我点《爱情酿的酒》，阿凤唱。阿凤唱《爱情酿的酒》，自弹自唱。哦，这个好吧，这个各位朋友得到的福利啦。对了，今天真的是大家这个有开收音机都有赚到。好。好啦，就接着往下走吧。我接下来会有越来越失控的预感。好，我们听阿凤的版本的《爱情酿的酒》。有人告诉我，爱情像杯酒，他还告诉我是杯特制的酒，有人告诉我爱情像杯酒，他说喝他吧，也皱眉头。因为他挡不了你的身，也少不了你的口，喝吧，别考虑这么多。他疼不了你的伤，也少不了你的口，喝醉吧，不要回头。喝爱情酿的酒，耶、yeah, ，好听好听，那球拍十块钱，现场变人肉卡拉 OK。这个行为常常让我觉得好像在乌来那边的山上，就常会有这种画面。不过这倒引起我的好奇啊，你们偶尔应该也会跟朋友一起被拉去卡拉 OK KTV， 你们都点什么歌啊？我每次去卡拉 OK 都其实他蛮，我很怕那个很大的那种 delay reverb， 汪汪汪汪汪，对对对，大回声 ，One Nine 北京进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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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种，好像不带戏。而且通常我们去歌都已经点好了啦，哦，大概就是演唱会的仪式哦，这样子，叫 combo 哎，其实还蛮累的，就轮不到你自己点歌，很少哦。那个阿凤常常都是别人的版本，虽然是我们的歌，然后看那个画面觉得很奇怪，这样。我有看到裸体版的《鼓声若响》，南部很多这种，真的、哦，对，蛮精彩的。对，然后配乐很奇怪，变达卡西这样子啊，都是一人操作的那种，對對對，就是、一人乐队的那种，大概是那种。那刚那阿凤去卡拉 OK， 你会点什么歌来唱？《爱情酿的酒》应该是会唱的，应该。就是如果听过我们表演的这个朋友，就会已经点、也是一样，都已经点好，不是仙宝岛的歌，要不然就是还有甚至于如果说大家已经酒酣耳热之后，你们那个什么，就是明明不是我们的歌，就是硬要我们唱这样子。对，有很多蛮有趣的，对呀、啊，听起来还蛮无奈的。去卡拉 OK 唱歌好像也变工作了一部分。最白目的就是大家都认为我跟伍佰很熟，就一定要点《四只姑娘》给我唱，或者是《浪人情歌》。哦，那你会唱吗？我最恨这两首歌，因为我们两团有世仇，有世仇是吧？对啊，就是不打不相识，相识后继续打。
好，所以今天这个人肉卡拉 OK 的部分，我们这一段好像还可以再走一首的样子。喉咙都开了吗？就唱了，来，好来，唱老歌，所以决定了吗？唱民国初年的，民国初年的歌，对，北汽。快乐乐的青春，人讲只去操我一点梦，耶耶，叫着我，叫着我，你当啊当伊当伊当只真爱人，没得阿那么假戏法里打戏。也想要娶某，也有看伊一个人来溪岸散步。彼暗嘛有听，听着一乐一乐的擦肩声，阿公伯阿骑车来招路。嘿耶，希望阿三母你进来，等阿麦拄住，那麻烦。家因此不满，我啊家不来呀，是家独自安那家在你西安，那我独家孤单，那孤单的哪里？人面也人阮才是行好路，严格有你的话，我的思念来作我，要孤勇的人。
我来行着轻松的脚步，行向神秘热情的路。海风吹来你的香味，阮的心情正轻松。嘛有提起约束，讲要做伙做一个家庭，不管伊世事安怎变化，阮的要求拢总答应，吹着海风，伊是阮的人。既然旧缘的热情，你讲永久心不变，没想到你也真切情。真心不海风吹三江，甘愿提起你，怨叹做你的别人，街路的人心吃不幸福，做你去的别人心肝真正硬，上解讲是你多真兄，做你去的别人心肝真正硬。街路的男性真不幸福，做你去嫁别人，敲打咱的情，上该讲是多情呀。你要吹来南风，我来骑着坚强的脚步，安怎是？情的路，如今变甲冷冷清清，吹着海风，才伤心。嘛有提起约束，讲要做伙做一个家庭，不管伊世事安怎变化。的要求拢总答应，吹着海风，只有阮一人。既然旧缘的热情，你讲永久是不变，没想到你也真绝情。本怀风吹三江，甘愿提起你，怨叹做你的别人，街路的男性真不幸福，做你去的别人心肝真正硬，上该讲是你多情呀，做你去的别人心肝真正硬。街路的男性真不幸福，做你去的别人吃在咱的钱，上该讲是多情呀。江边又吹来冷风，我来骑着沉重的脚步，安怎是？情的路，如今变甲冷冷清清，吹着海风，相信多情呀。好听，刚才听到的是新宝岛康乐队陈升和阿凤在 News 98录音室里面现场演唱
多情兄，多情兄这首歌，这是1992年新宝岛康乐队第一张专辑 A 面第一首歌。对，那个时候唱片还有分 A、B 面，那是、那个、你有卡带。对，那个时候有卡带，我第一次两边算的要经济，要算的长度是一样的。对，不然会有一面的空白很多，要一直快跑才能够听 B 面啊。我第一次听那张专辑，就是我还记得是应该是听卡带没错，后来才听到 CD 的。对，好，刚才这首歌《多情兄》啊，让我们我们今天其实用很快的时间，在刚才阿凤跟生哥的这个六九八录音室现场里面，快速回顾了新宝岛康乐队将近20年的历史啊。但是我想我们还是要回头来，就是待会我们其实可以让他们一路唱下去，唱到天黑半夜，当然我也很乐意了。不过要跟后面的主持人借时间，大概是有点困难。不过呢，我想我们还是要回到这张小开开新宝岛康乐队的第八张专辑啊，虽然说生哥刚才也提到了现在CD 或者说专辑这个形式在这个时代的确是跟20年前的状况非常不一样了，所以歌被听到的方式也不一样了，可是我想歌还是有他自己流传的途径啦。比方说这张专辑有一首歌叫阿嬷是妈祖鱼，这首歌之前在这个国光石化的争议的时候，我们就已经知道生哥写了这首歌出来啊、哦。那这次这个正式版本等于是收录在这张唱片里。那这个歌我想也跟刚才这个生哥提到的专辑里面其他几首歌，不管是轮背快车手啦哦，或者是踏车去老翠 K 啦，就是踏车去浊水溪啦，都是有关系的啊。生哥刚刚有提到说这张唱片这几首歌其实都是集中在浊水溪流域的某一个区域。对的，因为我住的地方刚好就在那个西螺西州，我是西州人，彰化县西州。对，就是大家都说这边的那个鱼米啊、嗯、是最就台湾来说是蔬菜啊。对，西螺的米是米最有名的，其实浊水米最好，浊水米也很有名。对，那我写的无非都是原乡嘛，嗯，那尤其是自己的那个母语写出来的，其实都是还蛮锥心痛的。嗯，因为这几年年纪渐长了，有些那个亲人离去，嗯，我妈妈去年也不在了，是，然后就觉得多少都会伤感，但是我们不能让那个情绪冲击到我们，因为我们还是终究的话就觉得我活在这个地方是很快乐的。嗯嗯，所以早先就有六轻的啊八轻的事件呢，其实因为我住在那个地方，我家里还有老父跟老爷爷，是在那个地方，我去写这些东西其实还是站在蛮自私的立场哦。谁都不希望有一个化工厂摆在你家门口，然后把烟飘过来给我们老人家吸，这样还不太好。那我写妈祖鱼，其实早在这个国光石化的故事之前，因为我很久以前就收到一个博士生做的有关于中华白海豚的那个研究报告，厚厚的一本论文，他是博士论文。那个关于马祖鱼这个故事，就那个时候即使还没有国光石化争议，其实还没有白海豚，其实已经受到了严重的威胁了。在那个时候，对啊，这大家都不太注意这个事情。其实早在我的前两张专辑有一个歌叫《起驾》的时候，对，我就已经把这个事情联想在一起。对，因为那个时候我妈妈还在，然后我妈妈就晚上都要去张罗那个庙里的事情，因为妈祖出巡。都有大堆人马，在纵贯线从大甲到北港去，然后再移回来的时候，我就开着车跟着那个队伍的屁股后面这样子，然后我经过那个晚上，那应该是晚上1点从西螺起驾，然后要走到我们过西螺大桥到我们西州来，那我妈妈到1、2点都还不睡觉，在那边煮东西给。要给人家吃这样子，那我就像一个爆马仔这样子，从西螺开始，咔嘎，然后就开着车，然后就经过浊水溪1、2点的时候，在那个浊水溪它没有旧桥，它没有开灯的哦，然后就看到黑暗中黑压压的一片人在默默的移动哦，往我们北方西周这一头来移动，我就经过的时候就莫名其妙产生一种非常兴奋的那种。
这个跟宗教什么其实说都不无关的，我就是觉得怎么那么多人，然后满心喜悦的去做一个同样的事情，是是是，我就非常着急的就开着车进那个庙的时候，然后就很兴奋的就以一个抱马仔的姿态就说，妈，人要来啊，赶紧的，你拢要来啊，结果进庙的时候一看，底下那个庙里面哦，任何能有的空间全部都躺满了之前就来的人了。哦，躺在地上吗？对对对，那个神坛底下哦，他们都在睡觉了。他们比那一票人还早哦，就已经来了。都先睡觉了。是，所以等他们这一票来人进来的时候，这一票人就要再移动了。哦，因为他们不住在庙里，就住在学校。是是，就是这个是我从小就很耸动很感动的一种仪式。嗯，我还是要强调，我做这些事情或写这些事情，是跟宗教跟那个石化工业其实都没有特有关系。就是一个海绵吸收到那个乡下的一种氛围而反映出来的一种论述而已。是这张专辑里面有几首歌其实都跟故土的意象有很大的关系啊，在阿凤来说，当然是你用你的母语去写了几首歌，然后跟你自己这几年关心的事情都有很大的关系。笙哥也写了几首歌，里面有一些小人物的故事，有一些小小的典故，但是多半也都跟故乡的意象是分不开的。在阿嬷是妈祖鱼这首歌里面，后面还重新引用了当年第一张唱片里面那个船长要俩公啊，过了快20年，当年那个快要俩公的船长是因为看到船头停着一只黑色的白鹭鸶，那个时候的污染的那个景象。我们听一小段阿嬷是妈祖鱼，然后回头来我们继续聊聊新宝岛康乐队的第八张唱片。咱伫咧2005年的春天的时阵，咱来到妈祖列岛的东引，进行咱新宝岛第六发的寻根创作录音之旅。海峡两岸的风景是真正尔水。我来到南竿岛的妈祖庙前。祈愿海峡两岸的子弟，拢会当平平安安来过日子。2006年的春天，
我伫咧阮彰化的庙埕前，甲阮妈妈等待妈祖婆回家来经过西里溪，要来甲咱家。是暗时啊，两点的时阵，黑暗中，畅观路顶，还阁有真侪人慢慢啊伫咧行。我的脑海中浮现着咱伫咧抖音下的一个旋律，一步一步，一句一句。我想妈祖婆应该有听见咱的祈愿，希望海峡两岸的好子弟，代代拢会使平平安安。刚才听到的这一段祈愿，就是来自2006年新宝岛康乐队的专辑里面，收录的这个口白，讲的就是盛哥刚刚回忆的那一段啊，这个之前在彰化的老家等妈祖回驾过西螺溪的那个风景，然后里面提到的这个祈愿，就是妈祖婆听见我们的祈愿，希望海峡两岸的好子弟代代都能平平安安。这是2006年曾经让我非常非常感动的一段录音。今天在录音室现场，我们请到盛哥，请到阿翁，跟我们聊聊新宝岛康乐队这个已经快要走入第20年的母语创作组合。我想从新宝岛这个组合开始的那个时候的台湾跟现在其实有点像又不是太像啊。在当时决定要用这样的方式，用母语来创作，然后来写一些不太一样的台湾歌，一路走到现在，我想当时大概不太能想象20年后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是走到现在了，已经2011年了啊、哦！我其实蛮好奇的，透过新宝岛的这个说它是一个平台或者是一个组合好了，两位现在是怎么看待它在现在这个当下这个时刻它可以做的事情？我尽量的要建议阿旺哦，不要把这个专辑变成一种很沉重的负担，嗯，因为我们刚刚讲述的一些事情，其实就很容易掉入那种萝卜坑里面啊。我要建议阿旺，我们还是不能忘记康乐队这个事实啊、哦，是，因为我们如果把它变成学术研究的话，嗯，很多人就会觉得很沉重哦。所以我们写作的写书的东西，其实我起码的对我来说，现在已经是一种抒发了啊、哦，是一种抒发，一种。写作创作能到抒发的境界，其实是很幸福的事情。嗯嗯嗯。所以我能做的，作为一个新宝岛的队长，嗯，我能做的承诺就是说，我一定会用尽更多的办法，想尽任何的办法，嗯，找到经费，找到时间，找到感想，一定是有的。嗯嗯。我会让这个康乐队一直发行下去。是是是。不管搞到最后，可能就变成你跟我两个，你在弹吉他，我们两个唱啊、哦，这还是一个很美的事实。嗯、哦，我不要让这个我的抒发的空间，是是，而且我挺喜欢康乐队这样子上山下海的。嗯嗯嗯嗯。然后我前两天送走几个大陆朋友啊、哦，他们都接近于失神疯狂的离开，失神疯狂的离开。对对对对，然后留给我的简讯是生哥啊。台湾实在是太牛逼了，我都会得到这种辱骂性的赞美。是，对对对，所以呢，我就越来越一直想吹嘘台湾，其实吹嘘自己的原乡，吹嘘自己的故土，嗯，这没什么丢脸的事情的。台湾实在是宝岛，没有错了，嗯嗯嗯，然后再加上像我们这种油嘴滑舌的小伙子们就会更有意思、哦、所以呢我断的我绝对不会让新宝岛康乐队这个火熄灭了。嗯嗯嗯，那这个路上一定会有上面行情的问题啊、哦、然后那个宣传上面吃力的问题，它、嗯、终究是长期比较都在乡下、哦、所以他对这种城乡差距的那个冲击一定是比我更深刻一点。 是嗯，那我只是慢慢的在反刍。嗯嗯，他的年纪还到一种冲击的境界。所以呢
我要鼓励他，是这个人家，我都每次都跟他讲说，胡德夫跟郭英男都打歌打了半辈子，嗯，才有一点点红起来，变成国际巨星。是，他都还差好几年，对对，那是跟他们比，的确才差蛮多年的。对，而且你看胡德夫才出一张专辑，是，你想想看，听说今年要出第二张了，太好。那阿凤呢？阿凤，你觉得生哥这么一番肺腑之言，对你来说，就我来讲，因为原住民可能是这种文化特，这种族群特质，哦，原住民的人自尊心非常非常的强，可能是他连这个生长的这些环境，嗯嗯嗯，所以即便他对于外面已经算，你像现在现阶段我们这种年纪的年轻人已经算是过现在人的生活了，但是，嗯，骨架子里面是还是过的原住民比较很传统很传统的一种思维，嗯嗯嗯，所以现在还蛮辛比较辛苦的，就是说这一代人比较辛苦的，就是要就像城乡差距这么清楚，或者是很多人会认为说台湾城乡差距没有像比方说内地这么样的明显，但是我们，嗯，真的是在有的时候还蛮水深火热的过的生活，嗯嗯，因为可能是地理位置的这个环境的影响，嗯，每年遇到风这个台风来啊，或者是遇到很多很多天灾，嗯，然后就是受到很多不同的一些环境的这个就是考验，嗯，所以每一次做出来的音乐十首里面有八首都是对这个世代对这个环境的一些不满比较多，哦，为什么我的命运就比人家不好啊或什么的，所以我一直跳脱那个环境，就好像是从一开始95年加入新宝岛之后，把那个大地把原来以前老人家所有的耆老的那些所有的古谣加上嵇康比较World Music 的编曲之后呢，嗯，我顿时有了一个新的概念，就是说我要跳脱那个文化包袱，不然 好沉重哦，嗯嗯，太累了，嗯嗯，做这种东西你即便你已经唱出来了，可是那个心里面是狭隘的，很不是滋味，嗯，很就像有一些旋律触动到你的时候，你可能很容易就是说想到故乡的一些你认为可以做得到但你没有去做的一些是很遗憾的啦，或者是说为什么会很反正很多不满啊，或者是明明那个你不用去担心的事，嗯，就对了，嗯，就是一直往里面钻，嗯，是所以很最近比较跳脱的是在小朋友音乐这一块这个领域，是这个倒比较要紧的，就是赶快就在小朋友的 MP3 里面能够抢个一席两席这样子，然后以简单的那个文字跟那个旋律，嗯，然后让他们记住这些歌，是然后教会他们，嗯，然后做一个新的我从家里我现在做的工作在家里做的工作，就是因为我们家小朋友也逐渐已经有一点成长了，然后也对这一方面有一点兴趣的时候，哎，这个是最好的媒介，嗯嗯嗯，透过这样的我现在在学校的方法然后教育小朋友，我们来组一些自认为想要自认为可以的，或者是说认为想要玩乐器的朋友可以组一个小小的乐团，然后引发他们的那个喜好，然后去投入教学这一块，我想这个所有的事情都在播种啊，那种子撒下去，总是有几个会长出东西来，那它会长出什么来我们现在不见得马上就能看得到，但是它总是会长出来的，然后刚刚生哥说这个康乐队精神我也觉得也蛮要紧的，这个康乐队精神要能体会的话，这事情大概就可以继续走下去，我想再走个20年应该也没什么大问题。麻烦比我们还乐观，我挺乐观的啊，就是唱到不能唱为止的意思嘛。那倒是啦，对啊，就是，作为一个这样的一个角色跟工作，在这个宝岛里面，
义无反顾，义无反顾。是是，我自己在听《脚开开》这张唱片的心得是这样的，就是我第一次听，有几个地方听的不是很习惯，我就听第二遍，然后听第三遍，听到后面就觉得那几个本来听的不是那么习惯的地方，有点像那个身体有几个酸痛的地方，或者是郁结的地方，不舒服的地方，多听几次音乐，自己会把它揉开，我觉得蛮奇妙的。老实说，我不是借口，我真的是故意把它做的比较朴拙一点，就是简约而粗糙，那其实在编曲的时候，我们在录音室玩得很高兴，是听得出来。我还是要这样强调说，如果我们自己玩得不高兴，如何叫人家抗乐呢？没错，没错，真的是这样。所以我后来编曲，对，你看几个小女生在帮我们打鼓，那个打到那个编曲，王继刚都躺在地上大笑这样子，我们就需要这种感觉。是，所以你知道，所以我听到。大概听到第三遍、第四遍，我就觉得他不成熟，但是他很诚意。对，所以对我自己来说，我真的觉得后来筋骨通畅，我觉得那些所有的郁结都被揉开了。我希望今天听了这期节目的听众朋友能跟我一样，感受到透过新宝岛康乐队的音乐，感受到什么叫做筋骨通畅，什么叫穴道都打通了的那种快感。这是我听完这张专辑三遍、四遍、五遍之后切实感觉到的。今天非常非常谢谢声哥，非常非常谢谢阿凤到我们的节目里面分享这么多精彩的故事，还唱了这么多好听的歌，希望很快有机会再能跟两位再多聊一些。你现在收听的节目是音乐543，我是马世芳。今天最后这首歌叫踏车去到水溪，踏车去浊水溪，踏车去到水溪，踏车去到水溪。好，我们就以这首歌来作结吧。这首歌到北京去录了弦乐，所以是一个气魄宏大的作品。也飞来笑阮在空做梦，三日光爱在我田，一日六六的稻草人，伊笑我注定是乱卡。查甫仔免失志，命运讲是天注定。一点路，伊安怎啦？拢无听我，倒水溪，倒水溪，流出酸甘甜蜜的，我是你爱小心慢慢来骑。咱搭车来去倒水溪，风中亲像未轻卡的香味。倒水溪，伊不讲话。倒水溪，我想要问你，咱所爱人到底是？